我们昨天晚上停在这个服务区休息的，这边还没有那么冷呢。今天早上起来车内温度还有接近10度，还可以。然后现在我带利奥到这上面来走一走，李红他在洗漱嘛。等一会儿我们就要下高速了，这高速马上就要结束了，就要走国道。等会儿我们吃午饭就在外面去吃，或者怎么啊，或者自己弄一点吧。你先洗呗，先弄。李奥走，我们下去逛一逛。李奥越来越大了，每天都必须要走了。一早上就在门口嘤嘤嘤的想下去了。哎 ，no， 下，嘿嘿，我去逛一逛哈。人多的话就用这根绳子走一圈吧，这边服务区人也少，车子也少，但天气不怎么样啊，灰蒙蒙的。这根绳子其实有点长，我的手短了这么多了，你看，折到这里来了。呀，坐，坐下，坐，坐，坐，等着哈。这长短差不多，因为这长绳子比较重嘛，它容易弄到地上去。现在差不多，走，我们走一圈。戴迪亚走了一圈回来了，一回来就咬我的拖鞋。你啥子意思吗？你看那天我买的新拖鞋已经成这样子了，这个脚趾已经掉了一个了，然后这边已经成一个洞了。但其实它不是想咬我的拖鞋，你看我一拉开，它想咬我脚。你要脚我，它想咬我的脚。对，它想让你和它玩。对，他妈又咬我袜子，批评我收拾你。不可以，我这拖鞋又报废了。快说，自己说，过去，过去。他今天又掉了颗牙齿，上面两颗门牙都没了。你门牙都没了，你还咬东西？来看看一下你的门牙。来，不准动。来看，给大家看你的门牙，快！乖乖乖，听话。不要害羞，快！老。你看看今天两个门牙都没了，一个缺牙吧，你还天炫耀东西。欠收拾。快弄吧，弄吧，我们好走了。今天可以多赶点路。小李浩不是想咬我拖鞋，晚上他我拖鞋放在这儿外面，他都没有碰他，他就是想找我陪他玩，但我现在就不想陪他玩。下去。有啥？我那这烧肉松面包的有味道，可能。哇，天哪，好香！你只要不理他，他就自己就安静在那儿待着了。他咬你拖鞋的时候，你千万不能跟他两个闹起来，一闹起来他就越来越疯狂，他就兴奋了，他就以为你要陪他玩，所以我就干脆不理他。然后那天我买了个牵引绳嘛，他送了一个这个手册，上面有好多这种介绍的衣服啊这些，我觉得特好看呀。你看，给狗狗牵着，好好看。它这种其实不像我们之前买的那种卡通衣服啊。嗯，对，那种是装置性的，这种是功能性的。我看一下，我最满意这个追云冲锋衣，它写的是防水、防风、透气，里面有抓绒的，也能保暖。我觉得这个还不错。如果再冷一点就可以穿的。对。嗯。如果我们还去冷的地方，给他买一个。而且其实我们可以备一个雨衣那种的。对。嗯。然后他还有买这种鞋子的，比如在雪上面走的话，防止打滑，就可以买双鞋子。嗯，我就看他东西挺好的，还有山地的鞋子这种。山地背包，上次如果我们带他去转徒步的话，让他自己背东西，给我们背点器材哈，把我的什么相机啊、无人机的让他给我背着。他体力是真好，真是好。你弄好没？好了。好了，走吧。行吧，那我们把东西收拾一下，我们就走吧。
你看我们要走了，你要特别喜欢这样子摸它，你看我这样子摸它就非常安静，笑摸狗头，像头比较小，应该是这么小，它毛多，毛多吧，哎呀过去，我把这个链子给取了吧，这样子头好大，就给取了吧，不用戴了，我又把它调紧了一点，之前调了一点松，不然没有披链的效果，你调松了对不对，取不下来了吗，轻轻的，啊，他生气了，来我给他取，把这个给他取下来吧，哦取了，戴的时候才搞笑，戴有没有像个印第安人这样子，有点像哈，像个那种不要走，看镜头看镜头，不笑你了，我不笑你了，今天牙齿都掉了，我就笑了你了，吓死我了，到时候他上下四个门牙就全就全掉就空了，不过他的牙齿小，感觉对他的那个位置的影响比较小，好走喽，现在太阳又出来了，这边出现太阳晒着还挺热的呀，现在我们就准备走吧，刚才去打了一副开水，来放后面收拾好没有，好了，那走吧，走，等再开一会儿，然后我们就找个地方吃午饭，哇你看车外面显示13度，哎这边没那么冷，不冷，早上起来都没那么冷，好出发吧，我昨天晚上接外接电的时候顺便把电给放满了90%的电，哈哈哈，行走了，开回去都该保养，嗯对该保养了，我们现在就导航的是成都，一共有890公里，昨天没有开太多，嗯出发，哇其实就没有特别远啊，没特别远，你真要说这个距离的话两天就开回去了，对明天就能到家了也不用开得太晚嘛，嗯然后路上有什么玩的也可以去玩一玩，嗯但是我每次要回成都感觉就想快点回去，嗯你想着要回家了吗，对、啊、主要是我们回成都真的太方便了，每次都这样子哈，嗯每次都是说我们边玩边走再回去，结果每次就直接就很快就回去了，然后回家就好好的躺两天，每次这个不管哪的路线啊、嗯、离回成都都是挺近的，对这个也是这个原因，嗯成都就在中间嘛，嗯走吧，现在有点热呀，有一点热，待会儿再热的话可能就把外套脱了嘛，我现在旁边就是黄河，哎离得特别近，哇这看着还挺震撼的，嗯因为我们其实在俯视的角度看下去的，嗯下面是一个黄河第一湾的什么景区，哇这上面看下去很不错，就稍微有点灰蒙蒙的，对但是我眼睛看着这个河水是绿色的，黄河是绿色的，对啊不是黄色的吗，这旁边都是黄河，哎这个看着太漂亮了吧，我其实一直觉得黄河水它就是那种很浑浊的黄黄的，哇碧绿的，后面还有山特别好看，哎